滑雪运动不仅刺激，而且它的专业性是比较强的。接下来我要给大家看一段视频，有一个外国的一男的，真是把这个刺激啊做到了极致。他要挑战从90度悬崖的顶端一口气滑下去，你看着就跟摔下去似的，真是又惊险又刺激啊。Stop this one.All right. 3, 2, 1. Stop it!